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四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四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四级考试。HSK 四级听力考试分三部分，共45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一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一次。例如，我想去办个信用卡，今天下午你有时间吗？陪我去一趟银行。他打算下午去银行。现在我很少看电视，其中一个原因是广告太多了。不管什么时间，也不管什么节目，只要你打开电视，总能看到那么多的广告，浪费我的时间。他喜欢看电视广告。现在开始第一题。一，上个星期去北京出差，飞机不仅准时起飞，而且还提前10分钟到北京，这真算得上是一次幸福的经历了。他选择了坐火车。二，为什么说失败是成功之母？因为我们可以从失败中发现自己的缺点，总结出很多经验。有了这些经验的积累，才有可能获得成功。失败是成功之母。三，节日是文化的一部分，所以如果想了解一个国家的文化，我们可以从了解这个国家的节日开始。节日是文化的一部分。四，你别跟我开玩笑了，我从来没学过游泳，怎么去比赛呀？你去问问小王吧，他每个周末都去游泳。他想参加网球比赛。五，马上放暑假了，学校组织老师去外地旅游，我本来打算参加，但是我爱人说他要出差，所以我得在家照顾孩子。快要放寒假了。六，保护环境可以从小事做起，例如少用塑料袋，将垃圾丢进垃圾桶，夏天把空调的温度开得高一些等等，这些是我们每个人都能够做到的。环保要从身边小事做起。七，张教授总是能用最简单的方法把复杂的问题解释清楚，所以他的课
很受学生欢迎。学生爱上张教授的课。八，虽然他俩是姐妹，性格却很不一样。姐姐非常安静，极少说话。妹妹正好相反，最喜欢和人聊天。姐妹俩性格差不多。九，春天天气忽冷忽热，容易感冒。医生提醒人们要注意室内空气质量，早上起床后应该打开窗户换换空气，如果感冒了要及时去医院。春天容易感冒。十，办签证需要准备哪些材料，我也不太清楚。不过，我有大使馆的电话号码，我可以帮你问一下。他知道怎么办签证。第二部分，一共15个题，每题听一次。例如，该加油了。去机场的路上有加油站吗？有，你放心吧。难的主要是什么意思？现在开始第11题。11，小张，原定后天上午的会改在明天下午2点了，你通知一下其他人。好的，经理，我现在就打电话。会议原来准备什么时候开？12，怎么样？那个技术上的问题解决了吧？我以为今天能顺利解决，但是情况比我想的复杂得多，怎么办呢？男的现在心情怎么样？13，盒子里面是什么？还挺重的。是我从网上买的盘子和勺子，你小心点儿。关于那个盒子，下列哪个正确？14，师傅，请问这车到首都机场吗？不到，首都机场你得去马路对面坐。女的要去哪儿？15，
奇怪，这花才买来几天，怎么叶子就黄了？植物需要阳光，咱把它搬到院子里，可能会好些。女的有什么意见？十六，你怎么这么困呢？昨晚没睡好？是，为了翻译这几篇文章，我一晚上都没睡觉。男的怎么了？十七，方向不对吧？现在是往东走吗？现在是往西，我们先去附近那个照相馆取照片，然后再去校长家。女的打算先去做什么？十八，什么时候让我们见见你的女朋友？没问题，姐。我们正商量着下个周末请家里人一起吃个饭呢。说话人是什么关系？十九，李小姐，你的信用卡要交年费吗？不用，只要一年使用超过六次，就免收年费。他们在谈什么？二十，经理，外面有位客人找您，说是来和您谈广告的。是叶小姐吧？请她进来吧。叶小姐来做什么？二十一，实在抱歉，我来晚了，今天路上有点堵。没关系，请坐。你喝果汁还是咖啡？男的为什么要表示抱歉？二十二，我实在跑不动了，你让我休息一会儿吧。你才跑了十分钟，要坚持，至少再跑十分钟。男的是什么意思？二十三，你以前不是很喜欢吃糖吗？怎么不吃了？我最近牙疼，连饼干这种稍微有点甜的东西都不敢吃，更别说糖了。女的怎么了？
24。这次演出的事情，让小黄来负责，怎么样？他太年轻，我担心他经验不够。男的认为小黄怎么样？25。校长，您找我？是，我这儿有一份材料，麻烦你替我跑一趟，给关教授送过去。这份材料要送给谁？第三部分，一共20个题，每题听一次。例如，把这个材料复印5份，一会儿拿到会议室发给大家。好的，会议是下午3点吗？改了，3点半，推迟了半个小时。好，602会议室没变吧？对，没变。会议几点开始？现在开始第26题。26。礼拜天同学聚会，你能来吗？当然了，你联系的怎么样了？能来多少人？大约1/2吧。李进还专门从国外赶回来呢。是吗？毕业都快10年了，真想大家呀。他们最可能是什么关系？27。你今天怎么穿得这么正式？有家银行通知我去面试，所以就打扮了一下。银行挺好的，加油啊。谢谢，有好消息我就告诉你。女的为什么穿得很正式？28。把香蕉皮扔到垃圾桶里去，以后别随便扔东西。知道了，奶奶。数学作业写完了吗？没呢，我先出去玩一会儿，您在家休息吧。根据对话，可以知道什么？29。你不是刚刚买了新车吗？怎么今天又坐地铁？我的车送去修了，昨天被撞了一下。啊，严重吗？怎么这么不小心？没关系，我当时开得很慢，是那个司机的问题。女的今天为什么坐地铁？
三十。那部电影你没看？太可惜了。很多人都说不错，但一直忙着没时间去看。很值得一看，我都想再看一遍。再有什么好电影，你叫上我，咱们一起去。女的觉得那个电影怎么样？三十一，把你的外衣脱下来，我开洗衣机一起洗。不用了，我昨天刚换的，还不脏。那没什么要洗的吗？没有，谢谢你，辛苦了。关于女的，下列哪个正确？三十二，小黄，你可以帮我个忙吗？当然可以，什么事儿？我想把桌子搬到窗户那边去，你帮我抬一下吧。没问题。女的想把桌子搬到哪儿？三十三，小李，听说你的母亲是一位律师。是的，她是律师。真让人羡慕，我本来也想学法律专业的，可惜没考上。其实干什么工作都一样，只要用心都能干好。小李的妈妈是做什么职业的？三十四，毕业后，你打算留在北京？是，我在这儿上了四年学，对这儿比较熟悉。和北京的竞争压力不是很大吗？是这样，但机会也很多。男的觉得北京怎么样？三十五，行李箱怎么打不开了？是不是密码错了？不会呀，就是这几个数字。别着急，你再仔细想想。男的怎么了？第三十六到三十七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他是一位著名的演员。有一次，一个地方举行一个比赛，看谁表演得更像他。参加的人有三四十个，他自己也报名参加了，但没有告诉任何人。结果，他得的竟是第三名。他觉得这是他一生中最大的一个笑话。三十六，他参加的是什么比赛？
37。他为什么觉得很好笑？第38到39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你的办公环境会影响你的心情。如果环境干净整齐，你每天都会感到轻松愉快。所以，如果你的办公桌很乱，是时候改变它了。为了有个好的心情，先整理你的桌面吧。38。根据这段话，什么对心情有影响？39。说话人认为应该先改变什么？第40到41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说起湖南菜，恐怕不能不说它的特点，那就是辣。与其他地方的辣不同，湖南菜的辣主要是咸辣、香辣和酸辣。虽然全国各地都有湖南饭馆，但最好还是直接去当地尝一尝。40。湖南菜有什么特点？41。怎样才能吃到最好的湖南菜？第42到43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这个节目我一直在看，它介绍了很多生活中的小知识，包括怎样选择牙膏，擦脸应该用什么毛巾，怎样远离皮肤病等等。很多以前我没有注意到的问题，现在通过它了解了不少。42。说话人在介绍什么？43。说话人了解了哪方面的知识？第44到45题是根据下面一段话。不管做什么事情，都应该有计划。有句话说得好，昨晚多几分钟的准备，今天少几小时的麻烦。这就是告诉我们，提前做好准备，可以使事情更顺利的完成，减少出现麻烦的可能。44。提前计划有什么好处？
45。这段话主要想告诉我们什么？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